好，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流光样春的 model。流光样春的 model 呢，是唇形、唇峰和下唇边缘不够清晰的，而且唇呢稍微的有点偏暗度。我们现场想用我们的流光样春的色料来帮我们 model 现场操作。首先用生理盐水浸泡过的棉片，用轻轻的拿唇面、唇周围进行清洁。那清洁之后，好，再用上巴尔的设计笔的另外一头，深色这一边，用我们垂直的手法。泰尔的手法，把整
好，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流光样春的 model。流光样春的 model 呢，是唇形、唇峰和下唇边缘不够清晰的，而且唇呢稍微的有点偏暗度。我们现场用我们的流光样春的色料来帮我们 model 现场操作。首先用生理盐水浸泡过的棉片，用轻轻的拿唇面、唇周围进行清洁。那清洁之后呢，首先用上 bar 专用的去角质啫喱。好，再用上 bar 的设计笔的另外一头，深色这一边，用我们垂直的手法，同样是进三退二的方式，从唇峰、唇骨到唇边缘，同样下唇在唇峰的边缘到唇角，用来回的手法进行描绘。那么这个深头的设计笔呢，是用来定型的。那注意看，我们的笔一定要削到非常尖的状态，同时用进三退二的手法进行把整个的唇形进行一个定型。那定型之后呢，我们很好的来敷到我们的麻药。同样在唇角的部分，用进三退二的手法把整个的唇。
好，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流光样春的 model。流光样春的 model 呢，是唇形、唇峰和下唇边缘不够清晰的，而且唇呢稍微的有点偏暗度。我们现场想用我们的流光样唇的色料来帮我们 model 现场操作。首先用生理盐水浸泡过的棉片，用轻轻的拿唇面、唇周围进行清洁。那清洁之后呢，首先用上 BAR 专用的去角质啫喱。好，再用上 BAR 的设计笔的另外一头，深色这一边，用我们垂直的手法同。